块绿色的。这个是火鸡面混合炸酱面。黑芝麻千层。这个是新品。
爆浆恐龙蛋，接的是开心果抹茶。久违了，猪皮卷。蛋挞。它可不是蛋黄酥哦。
梅泡芙。鸡蛋，我点的那个没有了，老板随机给我放的，黑芝麻的。好像是前年吃过的油腐寿司。
寸的小蛋糕。玉米千层。巧克力的。芝士猛犸包。五花肉炸酱面，萝卜。